辽宁男篮从2月2日开始迎来了春节假期。辽宁男篮成绩的取得离不开广大球迷的支持。今天主教练郭士强和队员郭艾伦、赵继伟来到沈阳 F5 主题健身俱乐部签售辽篮新书，与1000余名球迷互动。赵继伟谈到辽宁男篮的新春愿望时表示，希望辽宁男篮能够在2019卫冕成功，这也是全队上下的最大愿望，我们会为这个目标奋勇拼搏。已经战胜伤病复出的赵继伟被问到目前的身体状况时表示，我已经连续在两场比赛中出场，感觉非常好，相信随着春节间歇期的进一步训练，我的状态会越来越好，未来为球队会做出更大的贡献。被问到刚刚过去的2018年有什么最让自己高兴和最让自己遗憾的事情时，赵继伟表示，辽篮圆梦总冠军肯定是我2018年最高兴的事情了。最遗憾的事情是我在国家队受伤了，没能参加亚运会和队友一起夺冠。不过在我受伤期间，那些支持我的人让我很感动，很多人关心我，鼓励我，给了我极大的信心和帮助，我衷心感谢他们。郭艾伦谈到自己春节假期的安排时说，准备放松放松，弹弹琴，下下棋，看看书，多做一些比较文艺的事情，调整调整。有球迷向郭艾伦提问，听说你平时很喜欢看书，是不是要打算自己出一本书呢？郭艾伦风趣的回答，我比较喜欢读诗词和散文，这方面的知识我还要再学习学习，充实充实。等我觉得自己的诗词量达到了，我会出一本文学方面的书，就出一本诗词散文集。说到2018的最高兴的事，古艾伦说，感觉自己越来越招人喜欢了，真的是幸福的烦恼。有人问他会不会担心2019年没有2018年帅的时候，古艾伦则厚着脸皮说，放心，我不担心，我再不帅也肯定比你帅。面对球迷的提问，古艾伦还搞笑地说，我觉得球迷们你们得多看点书，像我似的问题提问有点高度。不过随后球迷提出的有高度问题却让郭艾伦和赵继伟犯了难。活动现场，郭艾伦和赵继伟两位帅哥都拥有大量的粉丝，由球迷向郭艾伦和赵继伟发难，想让两人说说到底谁帅。面对这个问题，赵继伟机智地回答，这个还用说吗，大家自己看吧。